大家，今天呢要来分享我的防晒大军。我有超级多罐防晒乳，你们准备好了吗？这还不是全部，因为我这个盘子放不下。然后我想说，今天不知道讲不讲得完，我们剪辑师可能会把我杀掉，所以我今天有超多东西可以讲。但是在我讲防晒之前呢，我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我最近使用保养跟化妆品一个很痛的领悟，就是一个很深的领悟就是关于酒精这件事情。为什么要讲到酒精呢？就是因为我已经有好一阵子，就是皮肤都很不稳定，就是常常在泛红啊，然后一旦泛红，我就没有办法使用酸类，就是没有办法用 A 醇啊，那它就是一直维持在一个不上不下的状态。然后我就是真的找不出原因，因为我觉得我的保养品都差不多啊，为什么我就是现在突然就是好一阵子都没有办法让它更上一层楼？直到最近呢，我在写这些保养品的脚本的时候，我才发现一件事情，就是我用的很多东西里面都有酒精，尤其是这一罐。这一罐非常有名，这一罐是植村秀的定妆喷雾，然后我已经用好几罐去了，我非常喜欢这一罐。然后到最近我才发现它里面有加酒精，我就是觉得怎么会这样子？因为我真的把这一罐当水在喷，我觉得它的效果真的太好了。但是也因为它，我才发现有可能就是因为酒精导致我现在皮肤很敏感，就是常常时不时就在泛红，然后常常没有光泽啊什么的。我明明保养品就是跟以前都一样，然后从这一罐开始呢，我才去搜查我所有的保养品、化妆品，才发现里面有超级多东西都有酒精。所以我们今天讲防晒有一个很大的重点，就是看里面有没有酒精。其实99%都有酒精，但其实，在美妆保养界呢，对酒精的态度不一定啊。就是有些人觉得有酒精没有关系，那有一部分觉得有酒精就是最好不要用。那对我来说呢，因为我是一个蛮敏感的皮肤，我觉得敏感肌就是不要碰酒精就对了。但是我跟你讲，很难，超级难，就是真的有太多东西里面都有酒精了，好吗？好，那再来进到我们今天的这个主题哦。我为什么会买那么多罐防晒呢？其实我自己也不太清楚，可能是真的有一些心理疾病之类的吧。反正就是看人家推荐什么就会想要买啊，然后买来用看看。我觉得这边大概可以让我用个3-4年用不完吧。然后里面呢真的是有非常多爆款，就是大家说过的宝拉啊，然后植村秀啊，然后安耐晒什么的，我还有新旧版。然后里面也有一些冷门的产品跟新推出的产品哦，所以今天这集应该还蛮多可以听的。然后在分类的部分呢，里面也有脸用的跟身体用的。那脸用的里面又有分就是妆前啊，或者是日常使用等等的。然后我今天急着要做这一集，就是其实我应该早就应该要做，但是中间真的太忙。我主要是想要让大家看我手的色差。我不知道大家在这个荧幕面前明不明显？如果不明显的话，我会另外拍照。就是我上个月去欧洲玩，然后有一天发生了一些意外，导致我的手呢有一半是有擦防晒，有一半是没擦防晒。等一下再介绍到底是哪一罐防晒乳造成一边白一边黑哦，就是有擦的这边是白的。好的，那我们话不多说，直接开始吧。那首先第一罐呢，我们要来讲这罐超级红的安耐晒防晒，这罐叫做金钻高效防晒露，然后它的价格呢60ml加12ml，我看它是855官方价格啦，你在平常应该是可以买到更低的价格。那这支呢，我绝对不会怀疑它的防晒力，就是你要去海边啊，你知道你接下来要大量的曝晒阳光的时候，这支准没有错。它这支呢是立可白式的，就是你用之前要摇一摇。那它的成分呢是化学还有物理的防晒混合，其实现在大部分的防晒都是这个样子啦。然后这一罐呢，它挤出来，它里面是有酒精跟香料的，所以我自己是不会用在脸上。那上肤之后呢，我觉得它的肤感跟以前的旧版比起来，它真的有改善很多。就是旧版以前我会觉得它非常的咬手什么的，但是我觉得现在呢，它真的改善非常多。就是你涂上去之后就没有什么感觉耶，它就是雾面的，然后它不会油，顶多有一件小值得注意的事情，就是我觉得上肤之后你碰任何东西，就是像是你躺在床上啊，或者是你穿衣服什么的，你会觉得沙沙的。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子的感觉，我自己是不喜欢那个沙沙的感觉，就是我会想要先去洗完澡之后，我再躺在床上啊什么的。那其实我个人很少用到这支防晒，因为我自己是不太从事户外运动啦。那为什么我平常不用它呢？原因就是因为刚刚我说的，就是我不喜欢那个沙沙的肤感，然后加上我觉得它的香味太香了，我觉得它的香味真的是。就是会一直存在在那边，你就是没有办法，它没有办法消失，它就是会一直在你的身上，直到你把它洗掉为止。所以呢，这支我基本上不会回购，除非我哪一天突然开始玩户外运动的话，我就会把它拿出来用。那如果你今天就是要出国玩啊，去海边玩什么的，这支推荐。
好，那再来第二支呢，我要来讲它的双胞胎姐妹哦，就是这一支，这支叫做金钻高效防晒凝胶，它们两个成分很像，然后味道也几乎一样，但是差在哪边呢？就是在这个凝胶它是不用摇，它挤出来就是一个胶状，然后非常非常的清爽。那这个清爽是用一些东西来换来的哦，就是呢它的化学防晒的比例会更高，然后它的酒精比例也会更高，还有香料也更多。我觉得它的香味又比这个小精品还要更重哦，我个人是没有办法接受。你把它擦在脸上，你就是一直闻到那个味道。那自从我发现它酒精很重之后，我就是把它涂在身上啦，就是涂在身上还算是可以接受的，其实非常的清爽这样子。那他们是主打说这支也可以当成是妆前防晒，那因为我不会涂在脸上的关系，所以我不知道它的效果如何。那这支呢，我是绝对不会回购的。在第3罐我们要来介绍的是这一罐理肤宝水的防晒乳哦，它的中文全名叫做安德利温和极效防晒乳 UV Nuance 400控油款。这支呢真的是我的宠妃，大家看我另外一支已经是几乎快要用完，在这之前我已经用完1罐了，我非常非常喜欢这支。那这支是怎么来的呢？我是看那个 Dr. Grace， 很多人应该都有看过它的保养品的影片哦。这一罐呢，它有分保湿款跟控油款，然后台湾有进的是保湿款，我不知道为什么。那我非常非常喜欢它的控油款哦，因为它擦上去之后呢，它会变成雾面的，然后基本上就是消失在你的皮肤上，有一种你根本就是在擦乳液的感觉。然后它里面也没有香精，所以它没有什么味道，就是只有那种化工原料的味道，但是不是很重。但是很可惜的就是我做完这次的报告之后，我才发现它也有酒精。我其实很难过，因为我很喜欢这支，我也会把它涂在脸上，然后是今天才发现原来它里面有酒精。所以这支呢，就是如果你想要尝试的话，记得要买这个控油款还有无香款。那我之前是在国外的亚马逊买的，就是这次我不知道为什么台湾买不到。我觉得台湾这个气候明明就非常适合控油款，我没有用过保湿款，但是我可以想象保湿款一定是更厚重吧。对，我还没讲到，就是我开头讲说我就是手臂有一边没擦，有一半有擦的，就是这一支，这支防晒力超强，就现在可能已经不太明显了，但是那个时候呢，我们要去海边游泳，然后我那天忘记带防晒乳，然后我就只有早上的时候就是稍微意思的擦了一下我的手，然后就只擦到这边，结果呢，我回来的时候这边下面全部都是黑的，然后这边上面就是白的，我其实蛮惊讶这个结果的，所以代表说它是真的有在发挥它的这个专利的效用。它这个 UV Nuance 400呢，它里面就是有一个叫 Matrixol， 算了，我放弃。总之它里面就是有一个专利可以有效覆盖超长波 UVA。那这个超长波 UVA 呢，它非常的毒，而且它穿透力非常强，是导致我们老化的元凶，所以这是蛮推荐的。可是它里面有酒精，就是要稍微注意一下。好，下一罐呢，我们要来介绍的是这个有点冷门的 Obagi 的防晒乳哦，它的品名叫做 Obagi CUV 日间精华乳液，就是它里面呢是有加维他命 C 的。那这支呢，大家看到我已经快要用完了，我非常非常喜欢这一支。然后这支呢，我原本要激情推荐，就是我要在这部影片里面就是强推这支防晒，因为这支就是目前虽然是只有日本可以买到，但是我非常喜欢它的效果。可是也是今天做的这集才发现它里面也有酒精，各位就是跑不掉。为什么每一支防晒都有酒精？那这支呢，它的质地是比较厚重的。我从来没有用过类似这样子的防晒乳，它挤出来是很厚重，然后我擦上去脸啊，前几次的时候发现它会泛白，然后后来才发现它的背面呢有一个什么用量建议，然后是非常非常小一点点，这个用量真的是非常小，就是这个圆圈哦。它的用量就这么低哦，然后按照它的指示呢涂上去就真的没有再泛白了，我就觉得哇，原来它是要用量少一点，然后因为它里面可能是物理防晒，效果我觉得肤感很不错，然后效果也很不错，只是因为我现在发现它有酒精，所以我可能就不会再继续用它了，就是顶多拿来擦身体。那如果你不介意酒精的话，我觉得这支也还蛮值得推荐的，就是而且又是 Obagi， 我觉得他们用料啊什么的一定都是非常的实在。再来下一支呢，这个是 Eucerin 优色林高级保湿轻盈防晒乳液 SPF 50无香，这罐呢也是看 Dr. Grace 买的，就是在美国亚马逊买的。那你会发现，就是美国他们没有那个我们一般的那种 PA+ 什么的，因为他们的国内的那种指标跟我们不一样，所以它上面是只有写 SPF 50。这罐呢价格大约是400多块台币一大罐，所以非常的 CP 值很高。那它上肤的感觉呢，一开始会油油的。就是油油滑滑的，会有点不舒服。可是呢，你给了它一阵子，让它干掉之后呢，它就基本上就消失。还有它的优点就是它没有香味，然后也没有酒精，所以算是非常安全牌的一支防晒。那我平常没事出去买个菜啊什么的，我就会用这一支。
就还蛮安全牌，然后日常使用，其实没有什么感觉，就是最棒的结论。再来下一个是今天最贵的一支防晒，这支呢是法尔曼清透亮颜修护防晒霜，我们的贵妇品牌 Volman， 应该是念 Volman 吧。Valmont 这个贵妇品牌出的这个防晒呢，我是看弟弟，就是那个很有名的 Instagram 网红弟弟他的医生朋友推荐的。我现在觉得我那个时候真的就是疯了。那我一开始没有直接买这个大罐，我是买小罐，然后小罐用完我自己非常喜欢，我才买了这个大罐的。但是我真的不会再回购，因为它真的太贵了，它台币要8000多块。但它好用在哪里呢？就是它其实是主打抗老啊、保湿，然后防晒。那我觉得它最强的就是它的肤感，它的肤感跟香味真的是一级棒，就是再也没有比这个更好的肤感还有味道了。它上肤就真的是一种高级乳液感，你抹完之后它就会消失，就真的很像在擦乳液，然后擦它真的是一个享受。但是有没有 justify， 就是有没有值这个8300？我觉得倒没有，就是真的可以不用花这8000多块。如果你想要试试看它的味道，试试看它肤感的话，你可以去买小样。但是大罐的话，我就是不建议。而且因为它很像关系，所以它里面是有香精的，不过它没有酒精，算是好事。那它目前呢，我就是把它供奉在那边，然后平常也不太用它，只有偶尔呢，我想要稍微享受一下贵妇的感觉的时候，才会把它拿出来用。所以呢，不会回购。再来下一罐呢，这一罐是蛮新的一个产品哦，它是贝肤代码出的一个防晒。那这个贝肤代码大家应该很熟悉，就是它的那个卸妆水，我自己也有在用。那我对他们牌子就是因为那个卸妆水，所以蛮有好感，所以就把这支买回来用看看。这支价格是846，官方价格还可以。然后它是全化学防晒哦，那据说它里面是有专利，也可以覆盖这个超长波 UVA。那它一个很棒的点呢，就是它里面没有酒精，也没有香料，但是它的味道很臭。世界上就是没有完美的防晒这种事情，它很臭，它极臭，它是今天所有的防晒里面最臭的，它就是一个呕吐物味道，真的，你们就去那个屈臣氏还有康是美试闻，它就是一个呕吐物味，所以我没办法接受这个味道啊，不行。然后呢，加上它会搓泥。就是你今天上完它之后，你要去化妆什么，它就是会搓出一些泥，就无解。所以这支我个人是应该就是也不会回购，虽然它里面没有酒精，我 appreciate 这件事情，但是就是 no thanks。再下一罐要来介绍的是这个雅漾新推出的防晒乳，那这一罐呢叫做雅漾极速控油防晒液 SPF 50。那这罐它也是 Oil Control， 就是控油款哦。雅漾你会发现他们的防晒产品线真的太混乱了，就是每一罐都长得很像，然后每一罐名字都超像，你就是搞不清楚。我觉得他们就是故意的。那这罐呢，其实是有点冲动购物买下来的，而且我还一次买了2罐，还好后来现在我还蛮喜欢的。我现在正在用的防晒就是这一罐，它的表现其实有超乎我的预期。那就说这一罐里面呢是有搭配他们雅漾最新的专利技术，叫做 Triabsorb， 然后号称是可以超越 UVA、UVB 还能抗蓝光的一个专利哦。那我觉得它有一点点厚重。虽然它干掉之后是雾面的，但是我觉得它刚挤出来的时候那种感觉就是蛮厚重的。然后我有尝试就是擦了它之后去上妆是可以的，它擦完之后也不会搓泥什么的。但是我觉得因为它厚重的这个特性呢，上妆之后会更容易有那种浮动的感觉，所以我觉得也没有到非常适合化妆。要是可以啦，但是不太适合。那如果是没上妆平常用的话，我觉得非常 OK。我现在平常没事就是擦这一支，就是脸上啊，或者是手啊，就是要出去的时候就是会擦这一支。好，那我们刚才呢讲了非常多支，那这些都是高防晒系数，就是 SPF 50，然后都是非常适合户外活动使用的一些防晒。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来讲就是中低系数的，就是可能30啊、40等等的这些防晒哦。接下来也要介绍的是雅漾的这一罐 SPF 30 PA+++，就是网络上大家都蛮推荐这一款的，就是这款非常适合敏感肌，然后它里面也无香啊、无酒精什么的，然后擦上去它就是一个非常清爽的乳液感，然后干掉之后也是没有任何的痕迹，然后也不会厚重。非常的舒服的一支防晒，我觉得这支就是目前我觉得最完美的防晒，因为你今天要系数高，你一定要加一些无 A，那今天它系数就还 OK， 就是平常日常室内使用啊 ，SPF 30嘛，就是目前使用起来最喜欢的一支防晒，对，就是这支。那这支的价钱是稍贵，这支要1280。对，不便宜哦。不过呢，就是真的是目前是找不到缺点，除了价钱这一点之外。但是其实康是美什么都很常特价，就是好像买几罐什么就会比较便宜。那所有肤质都非常的适合，那我自己敏感肌用起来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所以我应该是会再回购。就是大家看这支快要用完了，非常喜欢这一支防晒，平常不知道要用什么时候就会用它。
再来下一个要来介绍的是这个 Super Goop Unseen Sunscreen SPF 40 PA+++。这个 Super Goop 呢，它台湾好像没有卖，然后我是在国外的购物网站上面买的。那这个牌子最特别的就是它的这个防晒呢是有一点透明的胶状质地，然后它推开之后就会有一点粉粉的，然后过一下完全就消失了。也就是为什么它叫 Unseen Sunscreen， 就是它就是主打它会完全消失在你的皮肤上。就肤感呢真的是一级棒，它完全不会油啊，然后不会过干啊，完全是透明的，然后它也没有任何的味道，然后没有香精，没有酒精什么的，也是非常完美。可是它不能化妆，它会搓泥。对，它会搓泥，所以它会跟保养品打架，所以我个人也是不会用它来上妆的。我看有很多人的评论都说很适合用来化妆，我是不知道为什么，大家也可以分享一下你们的经验。我觉得会搓泥这一点，我就不会想要继续用下去所以我个人可能是不会再购入了。再下一个呢是非常冷门的这支防晒，是来自京都的尤基亚，对，尤基亚他们京都当地的一个品牌哦。那这支防晒呢，它只有 SPF 36 PA+++，价格是32ml日币3300哦。这罐呢是我很久以前在 PTT 上面看到有人推荐，然后请代购购入的。然后这支呢，我用了非常多条，我非常喜欢这一支防晒。为什么那么喜欢？就是因为它擦上去之后，它一样在你皮肤上面会消失，而且它会留下一层薄薄的粉感雾面的那种质地。然后我觉得很舒服，就是它不会干。可是它又留了一层东西在你的皮肤上面，然后我是完全不会不舒服的状态。我非常喜欢这一支，我用完就是真的回不去，而且我那个时候还囤货，就是大概很久以前，大概7、8年前，所以我现在去他们官网上面，这支是已经停产了，用到停产呢。然后他们有新出一些新的防晒啦，就是包装不一样，然后也有推出就是比较高系数的，我个人也会非常感兴趣，就是有机会的话，可能就会再买他们那个高系数来试用看看。那我非常喜欢这支真的是一生推，非常喜欢这支啊。有时候用保养品、化妆品什么的，你就用太久就会想要换，就喜新厌旧啦。所以我后来就比较少用它，但我个人还是非常喜欢它。它的存在其实就跟雅漾差不多，就是非常的安全，然后不知道用什么时候就会用它们。我们讲完喽。然后呢，我们现在已经讲了几支啊？我们现在已经讲了10支产品了。然后因为我还有一大堆是妆前，还有润色。真的是还有太多。如果你们想要看妆前跟润色的话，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再另外拍一支影片，因为这支影片真的太长了。我个人呢，真的买了太多罐润色的防晒，然后我发现我是一个不喜欢润色防晒的人，尤其是宝拉这一罐，很多人激推，我非常不喜欢这一支。不过这个应该是我个人的偏好，就是我觉得我擦了润色防晒之后，我就很讨厌，就是我脸去摩擦一些东西的时候会留下颜色，我没办法接受这件事情，所以呢，我本身就不太喜欢润色防晒乳，但是我还是买了好几支，然后加上有妆前啊什么的，然后这支是我最新购入的一支妆前。我今天才第一次用它，目前感觉还不错，而且这支很特别，这支是 MAC 的，它非常特别的地方在于它全部都是物理防晒，但是呢，它擦上去竟然不会有那种泛白感，就是说它把那个泛白已经压到最低了，然后它有稍微的这种紫色的这叫什么？校色效果，然后它的系数也是非常的高，所以就希望它的表现还不错，我会继续的使用。那如果有拍下一支的话，我也会再来跟大家报告一下，就是这支长期使用起来感觉是如何。然后还有这一支，我不好意思，就是真的有太多东西想要分享了。就是这支，我跟你讲，这支超有名，植村秀的妆前。这支我是看其他那种超级大的美妆网红这边激推，然后我就去买，然后我用的时候非常喜欢，因为我觉得它让我的妆的持久度真的是爆长，就是非常的持久，就是在我脸上就是非常的美的一个妆容，就用了它之后，结果它里面也有酒精。就这2罐就是一对酒精杀手，它们的妆效非常的好，可是它会让我的皮肤差，让我的皮肤敏感，而且我还囤货，没办法接受。反正我现在就是要把有酒精的产品全部赶出我的人生，就是再见。然后我觉得我真的皮肤有因此变得更稳定，就是我现在比较少泛红了，因为这一组我真的太喜欢，然后我就是这几个月就是非常常用它们，我就是基本上每天化妆都会用它们，然后我就觉得我的皮肤真的是越来越烂。然后这支呢真的是我最大的领悟，它虽然很好用，可是它会让你皮肤变烂，就是有
有一好没两好，所以如果你有买的话，就要稍微注意一下你的皮肤适不适合酒精。所以呢，我现在就是都把我的妆前啊，然后定妆喷雾都换掉了。这罐也非常有名，这罐它里面也有酒精，我觉得它妆效也很不错，就是定妆也效果也非常的好。我很不喜欢它的味道，就虽然它的效果是好的，可是我觉得它的味道不好闻。这罐里面有酒精 ，sorry。好，我们今天废话太多，我们稍微来帮大家整理一下我们今天所介绍的防晒乳里面有哪些是我的自留款，然后有一些是我不会再回购的，来整理一下吧。首先呢，自留款呢包含有雅漾 SPF 30，有加旧版，但是我应该会去买新版的，然后还有 Eucerin 的无香防晒 SPF 50，雅漾控油版 SPF 50这一支我也有非常喜欢，所以有可能会回购，但是观望中。接下来呢是我绝对不会回购的款式，包含呢从一开始我们讲的这个安耐晒的精品还有凝胶，我应该都不会再回购，除非我开始玩户外运动。然后 Obagi 我也不会再买了，然后 Volman 这个贵妇品牌也不会再买，太贵了。然后贝肤黛玛这支有呕吐物的，我也不会呕吐物味啊，这支防晒呢我就不会再买了。还有 Supergoop 这支我应该也不会再买了，它散肤效果虽然很好，可是我就没有很喜欢呢。所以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介绍的防晒乳，不知道大家的心得怎么样呢？那我在防晒这一块，其实我还蛮喜欢尝试一些新东西的，所以有时候看到一些新品推出，我就会忍不住去买，所以导致我现在就是囤了这么多的防晒。然后还有像这支啊，这支也超有名的，对不对？我跟你讲，这支有酒精，这支妆前也有酒精，我自己也是用了2、3支去了，有酒精，真的。会哭死就是它也很好用，我知道，我就是暂时要远离这些有酒精的东西，我先把我的皮肤养好再说。那如果你们想要看这些就是比较属于化妆品类的妆前啊，然后润色的这些防晒乳的话，记得在下面留言告诉我，我才会就是想办法挤出另外一部影片这样。好，那我们今天的这个防晒大军分享就到这边喽。如果你们还有什么疑问或者想要看什么东西，例如说我最近迷上就是帮我的刘海做造型，如果你们想要看这些东西的话，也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或者是化妆的，或者是保养的一些步骤什么的，再留言告诉我咯。好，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先到这边，我们就下部再见喽，拜拜。